OK，好，我们可以开始聚会了。线上的家人，你们好啊！我们进入这个新的一个月份，今天晚上是一个月朔的开始。知不知道这个月份是什么月份？有没有人知道？打出来！有没有人知道今这个月是什么月？埃波月，埃波月了。英文很简单，就是 AV 啊AV，，A 啊，right 啊呀，AV，有个鬼佬喺度。这个月份呢，就是爱播月了，有很多很多的重点，然后我们必须要留意的，因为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月份。让我们来一同来从吹号角开始，然后呢，我们也来邀请老师，我们要鬼吹姐，什么号角了？来，号角手，来号角出鬼来，姐，你都识吹啊，鬼姐，来，哦，来，老师出来吹完先，借住好啲了好歌了吹啦。，OK，好，然后老师来告诉我们，我们要怎么样吹呢？系啦，咁我咧領袖咧，因為埃波月咧，佢以往即係聖殿被毀啊，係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但系咧，我領袖咧今日係要咧宣告咧去破除咧依個歷代依個嘅咒詛，好所以出七次嘅 Sovereign 破除，OK，音。埃波月呢，其实在过去历史上面呢，有很多不好的事情发生，所以呢，我们今天要吹那些是一个破除那些咒诅的一些声音，所以呢，第一个阶段呢，我们吹七下的Sovereign 就是要嘟嘟嘟还是怎么样？在嘟嘟嘟嘟嘟嘟，啊，个破除音。我们用那个Sovereign 的嘟嘟。嘟嘟嘟嘟，就是上下为之一拍啊，然后用这个来吹七次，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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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哎呀，吹七次，OK，Sovereign，and what we use the Sovereign is a 嘟嘟嘟嘟嘟嘟 one，嘟嘟嘟嘟嘟嘟 two，total 7 times to break all this cursing in this month，OK，好，来，我们先来吹那个吹第一拍先啊。Sovereign 第一拍第一部分。Second part 啊，所以呢，我们感谢主了。记得我们每一次吹完号角之后呢，我们一定要欢呼，我们一定要来去口叫吼叫，啊，因为我们要这个月份也是一个狮子的一个月份，所以呢，不要停止我们号角吼叫的声音哈，好像犹太狮子一样吼叫，把敌人击退。然后第二个部分我们要怎么样吹？所以咧，我哋破除嗰咒诅，我哋要宣告要得胜啊！因为咧，我哋要跟住犹大狮子咆哮咧，系必得胜嘅。所以十七次嘅系 Takia。所以我们破除这个咒诅啦，我们就要接下来我们要去吹那个得胜的声音。得胜的声音是怎么样呢？就是十七下的那个 Takia，嘟嘟就是 Takia。然后呢，就是要来宣告得胜，这是一个得胜的月份。敬拜我们的神，在这个月，让我们继续带着信心来前进。哈利路亚！我们前面很多的空位，大家可以走出来的，不用站在旁边的位置。海浪之中，我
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再次，主赐给我，主赐给我不动摇的信心。海浪之中，你伸出大手拉住我，救出去我心中所有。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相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赞美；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睡眠的星星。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我的祷告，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相信就必得着。再次来宣告我的祷告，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赞美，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睡眠的星星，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我挣扎。哈利路亚，让我们一同开口宣告，神今个月所有他的信心的恩膏要充满我们每一个。哈利路亚，让我们也为着以色列来祷告，让神的应许要成就在以色列的当中。我们一同开口来祷告好不好？让我们带着信心来为以色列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我们为到我们所有你的孩子来祷告，因为在这个埃伯月，主，你要把我们所有的不幸要拿走。Amen。 主，让我们每一个都是信心满满的，在这个月份
无论我们看见什么，我们经历什么，我们听见什么，我们都要重新的回转归向你，让我们的眼目单单转向你，让我们不要让从那个环境来让我们去惧怕，让我们当我们不再看环境，我们看这里的时候，我们的信心就会膨胀。所以让我们不要再不要把我们的脚放在世界，也让我们离开一切的疑惑，让我们同心合意，在这个月份向着你的目标来前进，把所有的咒诅要化为祝福。所以谢谢你主，我们这是一个翻转的月份，奉耶稣名字，阿门。来欢呼，在这个月份有神的神迹要在我们的当中，哈利路亚。你是新神迹的神，绝望中吃下盼望，瞎眼看见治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神迹的神，绝望中吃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们。所以我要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成场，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成就。我领受到这是一个月份了，我们要把我们的复兴要拿走，就好像诗歌所讲的一样，我们来去走那个耶利哥城，我们来围七个圈七个。OK， 来 Anna， 来你通翻你。主啊，感谢你，赞美你啊！主，我们要谢谢你，我们要赞美你。我上边，我呢度咧，神咧，喺安息日嘅时候咧，神光照我点样为以色列祷告。在安息日，刚刚过去的礼拜五咧，神告诉我怎么样为以色列来祷告。神就光照我做一支白旗。神教我做一支白色的旗子，就要宣告咧，神咧系以色列嘅神。我们要来宣告神是以色列的神，是以色列的元帅，是以色列的元帅，是以色列的救主，是以色列的救主，是以色列的铜牌，是以色列的盾牌。所以伊朗，所以伊朗，哈马斯真主党，真主党，胡塞部队，还有胡塞部队，是扯白旗，他们要高举白旗投降，要投降。所以以色列系要咧系得胜有余啊！所以我们宣告以色列要得胜有余。我哋咧要跟耶稣基督犹大先知向佢哋咆哮。我们要好像耶稣基督犹大先知一样咆哮吼吼叫。我哋一阵对象咧。所以我们来，Anna 攞起白旗，我哋围七个圈，好嘛？系，我们来，所有人就是献祭性行动。如果线上的家人，如果你在家里或是任何地方。我们鼓励你，现在是一个时候，我们现在要围七个圈，七个圈是预表什么？就是要现在这个月，要所有的咒诅要粉碎，阿们，所有仇敌来的攻击要粉碎，阿们，所有坚固的营垒要粉碎，我们要宣告这是得胜的一个月份。所以无论你现在在哪里，我们一同来走七个圈，七个圈代表一个得胜，还有代表是我们要宣告神临在我们当中，来我们好，跟着奶奶，跟着唱。Come， 你是新神迹的神，嘿，绝望中吃下盼望，嘿，瞎眼看见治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神迹的神，绝望中吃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
能抢救，所以我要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城墙一片片倒塌。还有两句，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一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夜里各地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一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谢谢主，我们有一支大能的军，我们都是大能的军队。你看，我们好像以色列人一样，好，我们走在那个进入那个应许基地，所以呢，我们要把我们应许基地的敌人都要把他赶出去啊！所以呢，来我们的 Anna 老师，系啦，咁我哋行咗出去啦，就好似打耶利哥城咁啦。我们刚才走了七个圈，好像打耶利哥城一样。系啦，咁而家咧做多一个，就系咧，因为今埃波月嘛，系犹大狮子跑开月份嘛。这是一个埃波月，也是犹大狮子吼叫的一个月份。所以咧，我而家宣告咧，我哋对住呢个耶利哥城，就系呢啲波斯摩、伊朗啦、哈马斯啦、真主党啦、胡塞部队啦，呢啲敌对以色列嘅国家。所以呢，我们现在就要做一个先知性行动，就是把那个以色列的一些的敌人呢，就是我们所刚才提到的四个不同的国家。系啦，所以呢，我哋要向佢咆哮，我们要向他用犹大狮子的声音来去吼叫。因为伊朗咧永远都系恐吓嘅，因为伊朗常常都是用恐吓来。佢十几年前都话咧要咧用核弹嚟炸咧以色列，要歼灭以色列，讲咗咁多年。他在十几年前已经用那个说要用核子的那个来去攻击以色列，但系永远都失败。可是一直都失败。我企咗十几年头为以色列，我一直过去十多年我是为以色列来祷告。佢净系得个恐吓。他就是那个敌人，还是只是恐吓。所以我哋犹大狮子去吞噬佢。所以我们用犹大狮子的声音来去把他吞噬。所以将佢嘅恐吓，将佢嘅计谋，把所有他的计谋、他的恐吓，都归于无有，都归于无有。吞噬佢嗰啲死亡嘅恶灵，把那个死亡的灵去把它粉碎。威吓嘅尘，所有威吓的邪灵。哈曼嘅尘，还有呢？哈曼的邪灵，全部投下！全部都要把它。今日埃波月月数，因为这今天是埃波月的月数。我攞着埃克西亚嘅权柄。我们拿着就是埃克西亚的权柄。所以就将呢个嘅耶利哥城都投。所
要宣告这个耶利哥城就要倒塌了。等一阵咧，我哋咧17次嘅咆哮，我会数喺心里边。We can roaring 17 times。我们用狮子，犹大狮子17次的来吼叫。跟住我咆哮完啦，跟耶稣基督咆哮完咧，就天大。我们最后啦，就是咆哮完啦，我们就要建大。好 ，ready。来，我们以布大子用你的口，用你的脚啊。好，我们有行动的，你的行动就好像狮子一样啊。大啊，哇！我们围一个圈，啊，这个是耶利哥城，来围一个圈，来，做好你的行动啊！十次啊！我奉耶稣得胜的名字，神的权柄，圣灵的大能。我们请求神你来差派米迦勒那个征战的天使，还有天军天使，来一同来践踏那个仇敌，也一同来征战。奉耶稣名字，阿门，阿门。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再次来宣告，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要直到每个大能成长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成就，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献上我们自己，成为神的精兵。献上自己为精，完全降服于你，灵魂手手
己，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灵火熊熊重要的信息。刚才诗歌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提醒我们，其实神看我们是什么样，他给我们一个非常荣耀的身份，就是神看你是他的荣耀。所以跟旁边的人说，你是父神的荣耀，你是父神的荣耀，你阿们阿们阿们，你是神的荣耀。还有呢，重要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你是神的国度，你就是神的国度，你是神的国度。然后刚才 也有讲到、哦、我们每一个神因着我们是神儿女的身份，神都给我们有一个美好的一个形象，美好的身份，我们都 有一个王冠在我们头上。可是今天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愿我们每一个把我们的王冠放下啊、因为让我们在神的面前一同谦卑下来，不要带把王冠戴在自己头上，因为我们尊荣我们的神，好像二十四位长老在神面前去敬拜一样，把我们的王冠放到神的面前，我们谦卑下来，然后我们来宣告耶和华你才是那个神，你是独一无二的神。我们有没有一首歌是王冠，把王冠放下的，有一首歌、啊、哈哈，我们的、Karen 很厉害的、啊、所以呢我们点点什么歌他都可以做得到的。让我们把自己献上当作活祭，是神所喜悦的。现在就是这个时刻，我们愿不愿意把自己献上，成为神的活，成为那个活祭，把我们自己献上，把我们的王冠放下，众神徒，众神徒与天是夫妇抱座前。如果你有感动，你可以跪在地下。众长老放下冠冕，在羔羊座前同敬拜众神徒，众神徒与。
自己献上给你，主，让我们的人整个的人生，我们的全人，我们的全心全意，我们都把自己放在你的祭坛上面，成回活祭，是你所喜悦的。所以让我们继续的，我们来感恩，因为我们可以称你为我们的阿爸父。我们谢谢你，因为我们今天是带着儿女荣耀的身份来到你的面前，来到你的施恩座前。主，我们感恩，因为你让我们从你的宝座前面，我们得着属天的能力，把你的国度带在这个地上。主，我们来宣告，我们所有众儿女，你的众子，在这个末后的时候，我们都要被显明，就是要让你的荣耀要彰显在地，如同在天。所以主，我们再去谢谢你，我们把所有的献金带来你的坛前，让你去悦纳，奉耶稣基督的名字，阿们。来，我们就鼓励我们家人。我有一个感动，就是呢，我们把那个祭物我们带到神的面前去献祭，然后为这个约说来去做一个献祭给神。无论你是在线上线下的家人，我们来一同把这个祭放在神的祭坛，是神所喜悦的，让我们的献祭带到神的面前。昼夜不只是敌人祷告献上， Amen。昼夜不只是敌人祷告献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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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昼夜只是地让祷告献上，昼夜不只是地让祷告献上，昼夜不只是地让祷告献好，大家可以找个位置，来到坐下了。我们为找一个位置来坐下来，也可以排一些凳桌子。
好，今天是埃波月的月朔聚会。今天是埃波月的月朔聚会。今个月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月份。这个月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月份。也都是对以色列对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月份。也是对以色列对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月份。埃波月呢，其实犹太人呢看这个月份呢是一个即是困境或者是一个困难的月份来的。对以色列人来讲呢，这个埃波月是他们面对困境困难的一个月份。因为很多不是很好的事情呢都在这个月份出现。因为有很多的事情在这个月都是不有很多不好的事情在这个月份出现。埃波这个字呢的解释或者意思呢，其实就是父亲的意思。埃波这个意思呢，这个字的意思是父亲的意思。如果延伸出来的话呢，是有抑制或者渴望的意思。然后延伸出来有抑制或者渴望的意思。如果你纯粹从埃波月这个字眼来看的话，本来一个挺好的月份来的。如果你单是从字眼来看呢，其实埃波月本来是很好的月份。神改这个名其实是不错的，是父亲的意思来的。神改这个名字是不错的，是代表父亲。因为在这个月份，本来以色列人可以走入去迦南地，去应许之地与神相遇，同埋得着这个应许的地方。因为本来这个月呢，以色列人是可以走进迦南地，得着那个应许之地的地方。所以呢，这个月本来的原意是一件非常美好的月份来的。所以在这个月份原意是一个非常美好的月份。但是为什么会变成一个这么困难的月份呢？但为什么变成一个困难的月份呢？为什么变成一个这么多的攻击和受压制的月份呢？为什么变成攻击还有受压制的月份？因为这个月份里面呢，似乎有很多的咒诅在以色列里面。因为好像这个月份有很多的咒诅在以色列地。因为在这个月份呢，第九日啊，即是埃波月的第九日呢，经历犹太人在历史里面经历了很多的灾难。因为在埃波月的第九天呢，以色列人经历很多的灾难。经历了什么灾难呢？这样那他们经历了什么灾难呢？我们看一看过去历史的这个的资料吧。我们先看看历史的资料。其实呢，在第一第二圣殿呢都同样在埃波月的第九日呢，是同一日呢，其实是两个圣殿都是被毁的。同样在埃波月的第九天呢，在以色列两个圣殿是在同一天被毁的。在不同的年期里面，是主前586年和主后70年呢，同一日你要被毁圣殿。就是在不同的年份，在公元前可不可以下一页？下一页。好，在公元前的586天，还有在主后的70年，系啊，咁啊，两个即系第一圣殿、第二圣殿咧，都同样喺呢一日咧嚟到被毁。第一圣殿还有第二圣殿，同样在这一天被毁。喺主后135年嘅时候咧，都喺埃波月第九日咧，耶路撒冷咧被夷为平地。然后在主后135年呢，同一天，然后犹太人还有整个犹撒冷被即系夷为平地。对，整个耶路撒冷被夷为平地。亦都喺即系1095年嘅时候咧，都喺同一日啊，埃波月第九日啊，十字军东征咧，杀咗非常多嘅犹太人。然后在1095年同一天，就是埃波月的第九天，他们被十字军东征杀掉很多的犹太人。跟住1290年咧，都系第九日咧，就犹太人咧被赶出咧英国。然后在1290年同一日呢，所有犹太人被赶出英国。1492年咧，咁啊，亦都犹太人咧被赶出西班牙。然后1492年呢，犹太人也被赶出西班牙。1942年咧，犹太人被逐出咧，即系华沙犹太嘅社区里边。
然后1942年呢，犹太人就被逐出华沙这个犹太人的小区。咁佢哋被捉去集中营，咁就处死啦。然后他们就被抓出集中营，然后处死。喺2005年咧，犹太人都被赶出咧加沙呢个地方。然后呢，在2005年呢，犹太人也被赶出加沙这个地方。所以你喺历史里边咧，你有非常多嘅喺埃波月第九日咧出现非常多嘅灾难。所以你看到在埃波月的第九日出现了非常多的灾难。所以嚟紧今日系埃波月嘅第一日啦，咁嚟紧第九日咧，你留意一下即系以色列发生咩事情啦。然后呢，今天就是埃波月的第一天，那你接着看第九日在以色列会发生什么事？其实今日开始咧，应该犹太人咧都已经面对非常危险嘅事情。然后其实今天呢，犹太人已经在面对非常危险的事情。当然而家已经喺个战乱里边啦。当然他们现在已经在战乱的里面。星期如果你星期五有听阿巴斯分享。如果你星期五有听 Buzz 的分享，其实伊朗咧已经讲明咧会喺好快就要攻打以色列嘅。然后呢，伊朗已经说明了他们很快会攻打以色列。所以咧好大机会咧喺呢一两日咧会攻打以色列。所以呢，很大的可能呢，他们在一两天就会攻打以色列。都系埃波月。都在埃波月。所以咧好多對以色列不利嘅情況咧，都喺埃波月裏邊出現。所以咧，非常多對以色列不利的情況呢，都在埃波月出現的。所以我哋呢個日子係好需要咧為以色列禱告嘅。所以我們在這個日子呢，非常需要為以色列來禱告。點解會出現咁嘅狀況㗎？為什麼會出現這樣的狀況呢？其實係如果你推上歷史裏邊咧，個根源咧，好大機會咧就係咧。在这个月份本来是可以进入去迦南地。然后呢，如果你从历史推算呢，其实这个月很大可能他们可以进入迦南地。是以色列人离开了埃及，本来在这个月份可以进入迦南的时刻来的。就是以色列人离开埃及，在这个月份他们是可以进入迦南的。但是呢，却是有10个探子在这个月份呢，12个探子回来汇报的时候呢，有10个探子就说，喂，不得，里面非常之恐怖，有很多巨人在这里。然后就是12个探子去完那个迦南地的时候，有10个回来就说不行，那里很恐怖。所以呢，我们进去呢，只是即面对巨人呢，我们只是死路一条。那我们进去面对那些巨人，我们是死路一条。所以呢，我们拒绝呢进入迦南地。我们就拒绝进入这个迦南地。所以有10个探子呢是报恶的信息。所以有10个探子在报恶的信息。只有2个探子是报一个呢平安的信息，是不是？只有2个探子来报一个平安的信息。所以在这个这样的状况的画面里面，所以在这个状况的画面里，所以在埃波月呢，很关乎什么呢？重点其实是你的信心问题。所以埃波月很关键重点是什么呢？是你的信心问题。所以你究竟信着什么？你究竟在相信什么？也都正话聚会之前呢，阿爸都提醒我们一件事情。刚刚聚会之前呢，阿爸也提醒我们一件事。其实在这个月份呢，其实一个呢，信与不信呢，是一个分野的时刻。这个信与不信是一个分野的时刻。所以10个支派10个探子代表10个支派是不信的。所以10个探子代表10个支派都是不信的。只有2个支派是站在 信心那边。只有2个支派只有2个支派是站在信心那里。所以呢，这个是一个信徒一个分野信心分野的时候。所以这是一个信徒信心分野的时候。所以今天我们究竟站在哪一边？所以今天究竟我们站在哪一边？所以在末世的时候，究竟我们站在两个信心的见证人那边，还是说10个不信的探子那边？所以我们究竟是站在两个见证人信心的那一边，还是那个10个不信的探子那里？我们需要作出一个决定。我们需要做出决定。所以呢，我们究竟以什么成为我们未来决定的根基呢？我们以什么来决定我们未来那个根基呢？我们走来的路的话，我们究竟因着什么的信息，什么的根基来到去向前，来到前进呢？我们究竟以什么成为我们的根基，
以致我们能够去前进。所以嚟紧嘅日子，可能咧非常严峻嘅生活，或者非常严峻嘅未来。所以可能未来你有非常困难、非常严峻的未来。因为末世嘅灾难好快会出现。因为末世的灾难很快会出现。我哋睇到即系奥运嘅开幕式，我哋都好惊讶呢个开幕式里边所宣布嘅一啲嘅内容。我们看到奥运的开幕式，我们很惊讶他所宣布的一些内容。可能嚟紧日子就系出现咁多嘅死亡、咁多嘅混乱，同埋咧咁多即系性嘅变态出现喺我哋嘅面前。可能在未来真的很多的混乱、很多性的变态出现在我们面前。同埋好多嘅死亡同杀害喺我哋面前。还有很多的死亡杀害在我们面前。究竟我哋用紧啲乜嘢面对嚟紧嘅日子咧？究竟我们用什么来面对我们未来的日子呢？点解呢个月份称为咧高点入埋低点嘅月份咧？为什么这个月份我们也称为高点低点的月份？两个极端嘅一个走向。两个极端的走向，就是你在信心的路上，你可能走上一个新的高峰。就是在信心的路上，你可能走在一个新的高峰。但是你选择了一个不信的时候，你可能在属灵里面，你可能会插水，就是跌去一个很低的低谷里面。但如果你不信的话，那你的信仰可能就会插水跌到一个很低的低谷当中。所以呢，两个很极端的走向。所以两个很极端的走向。今天我们一个嘅抉择，我哋嘅根基喺边度？今天我们一个抉择，我们的根基在哪里？我哋嘅信放咗喺边度？我们的信放在哪里？所以亦都系考验紧我哋嘅信心，究竟我哋投放紧喺乜嘢嘅地方上边？所以也考验我们的信心在投放在什么地方？所以我大家喺过去喺信仰信咗历程里边，信咗一段时间嘅弟兄姊妹。所以大家在信仰已经信了一段时间的弟兄姐妹。过去我哋喺信仰嘅教导上边咧，十字架嘅路咧系一个窄嘅路嚟嘅。过去我们的教导呢，就是十字架的道路是一个窄的路。这个十字架嘅路咧系唔容易行嘅，选上嘅人系少嘅。这个十字架的道路是不容易走的，选上的人是小的。哦，来到末世的时候呢，这句的说话的而且确是真实的。来到末世，这个话语是真实的。我们来紧面对的日子，可能真的要走紧很窄的一个窄路的。我们接着的日子，可能真的要走一个窄路。所以呢，在埃波月提醒紧我们，纵然有很多的灾难我们将要出现。纵然在未来有很多灾难出现。我哋系咪继续仍然向前，继续仍然走上呢条窄路呢？我们是否仍然向前走进这个窄路？今日我哋系咪咁样去即系坚持向前行呢？我们今天是否仍然坚持向前走？呢个系我哋未要面对嘅一个抉择。这是我们要面对的一个抉择。因为太多教会而家讲紧灾前被提论，因为太多的教会在说灾前被提论，所以不需要面对灾难，所以不需要面对灾难，所以一面对一些困境灾难时就逃避逃跑，所以面对困境灾难的时候就逃避逃跑，想走向一条阔的路，想走去一条宽的路。我再提醒大家，我再提醒大家，有很多基督徒，就算你很有信心，或者是很听到神的声音，有一些基督徒可能你很有信心，你很能够听到神的声音。我因为听到不少的基督徒都说，不紧要的，神会包底的。我听了很多的基督徒都在说，没关系的，神都会包底。我们怎样做都好，神都会祝福我们的，神都会包底的。无论怎么样呢，我们神都祝福我们，也会包底。这句说话是可圈可点的。这句话是可圈可点的。我们在信心上面，我们相信神真的会保护我们。我们在信心上面，我们相信神一定来保护我们。但是在一些关键点的抉择里面。但在关键点的抉择里。但是你抉择错误的时候。你抉择错误的时候。可能这个不关包底事。那这就不关包不包底的事了。是你选择了走向灭亡的路。
是你选择了走向灭亡的道路。因为神已经在圣经里面很鲜明地讲明究竟你要怎样付上这个代价。因为神已很鲜明去讲出你要怎么样来付上代价。我们一路讲的就好像受印这个问题，就好像我们一路在说那个受印的问题。有可能很大机会，即我们不敢说一定百分之一百，但我们说很大机会呢，即未来的疫情呢，如果有一个更强烈的疫情呢，你的即打疫苗呢可能是跟牵涉紧个受印。我们不敢说是百分百，但有很大的机会，我们觉得就是未来有一个新的疫苗出现是关乎那个受印的。如果你話哦唔緊要啦，我哋照打啦，我哋咧神會包底噶啦。那你就說沒關係，我照打這個疫苗吧，那神會給我包底。但係你打呢個疫苗嘅時候咧，牽涉埋打埋個受印落去喎。但你打這個疫苗的時候，同時你可能把受印也打進去。聖經啟示錄講，你有受印嘅人咧係唔得救喎。聖經裡面講有受印的人，你是不得救的。咁你呢個抉擇？是你的自由来的嘛？这个抉择就是你的自由。但是到那时候你不能够说神包底。但到时候你不能够说神你不包底。你为什么不拯救我呢？为什么神你不拯救我？为什么神你要这样对我呢？为什么神你要这样来对我？因为神你知道我的软弱的。因为神你应该知道我的软弱。哦，我要生活的嘛。我要生活的。哦，就算我不生活，我的仔女都要生活嘛。就算我不生活，我的儿女也会生活。为什么你不连续我的呢？为什么你不来连续我呢？对不起，在末后最后的灾难期的时候，神是以铁杖来管辖我们。但对不起，在末后的日子，神是用铁杖来管辖我们的。所以不再是讲牧人的杖。所以不再是说牧人的杖。之前阿巴已经分享过。前面巴姐分享过的。你可以睇翻之前安息日的信息。所以你可以看看那个安息日的信息。好，咁啊，再落这个月份是讲紧西面的月份。然后继续下去就是这是西缅的月份。西缅的意思是一个倾听的意思。西缅的意思是倾听的意思。其实这个名是不错的。其实这个名字是不错的。因为它的意思是倾听嘛。因为它的意思是倾听。因为为什么叫倾听呢？为什么叫倾听？因为它妈妈利亚咧就话咧啊，神咧听到我失宠啊，所以咧赐俾我一个仔。就是他妈妈利亚就说他失宠了，所以神又给他一个儿子。所以咧叫到我咧能够有一份嘅恩宠同埋一份爱喺我里边。就是叫我们里面有一份爱跟恩宠在里面。所以神你听到我嘅哀声。所以神你听到我的哀声。所以系唔错噶，神系听到我哋嘅祷告。所以是不错的，是神听到我们的祷告。神又回应我哋，将呢个祝福同埋恩宠释放喺我哋身上。神也回应我们，将那个恩典跟恩宠释放在我们身上。本来呢个字或者呢个西面呢个人系唔错噶。本来这个西缅这个字这个人也不错的。西缅原本咧亦都可以咧承受咧呢个长子嘅祝福噶。西缅本来也可以承受那个长子的祝福。因为佢系第二个仔啊。因为他是第二个儿子。因为佢嘅大哥出咗事。他的大哥出事了。因为犹大咧就出咗啲事啦。犹大就出事了。唔系犹大，呢个系流便出咗事。他就是流便出事了。流便咧系即系同佢嘅继母即系同床啦，即系犯咗呢个乱伦嘅罪。然后流便跟他的继母同床，然后就发生乱伦的事情。所以咧，佢失去咗长子嘅祝福同埋名分。所以他就失去了长子的祝福还有名分。咁啊，边个补上去成为呢个长子嘅祝福咧？谁补上去成为长子的祝福呢？应该就系西缅补上去成为咧呢个长子嘅祝福嘅。那就是西缅补上去成为长子的祝福。哇，本来唔错喎。本来很不错。这个身份或者这个祝福呢，现在要临到在西缅身上。这个身份还有祝福要临。但是西缅都同样失去了这个长子的祝福。但同样西缅也失去了这个长子的祝福。
你睇下雅各點樣最後點樣嚟到祝福佢，其實冇祝福佢，係鬧緊佢。你看看雅各最後怎麼為他來祝福禱告，其實他沒有給他祝福，他就是在責罵他。創世記四十九章第五至七節。創世記四十九章第五到第七節。佢話西面啊、利未嘅同埋利未嘅兄弟。弟兄你們他們的刀劍是殘忍的器具，我的靈啊不要與他們同謀，我的心啊不要與他們聯絡，因為他們趁怒殺害人命，任意呢斬斷牛腿大筋，他們的怒氣同埋呢暴烈可咒，他們的憤恨殘忍可助，我要使他們分居在雅各家裏，散在以色列的當中。西緬和利未是弟兄，他們的刀劍是殘忍的器具，我的靈啊不要與他們同謀，我的心啊不要與他們聯絡，因為他們趁怒殺害人命，任意砍斷牛腿大筋，他們的怒氣暴烈可救，他們的憤恨殘忍可救，我要使他們分居在雅各家裡，散住在以色列地中。所以呢，雅各根本就冇祝福到佢。所以雅各根本没有祝福他的。本来有长子嘅祝福。本来有长子的祝福。却系被咒骂。却是被咒骂。点解会被咒骂呢？为什么被咒骂呢？因为西面里面有一份诡诈同埋仇恨。因为西面里面有一份诡诈，还有仇恨。就喺创世纪三十四章嗰度话紧俾我哋知道。就在创世纪三十四章告诉我们。事件系做错咗一啲事情。事件是做错了一些事。因为强奸咗佢嘅妹妹。因为强奸了他的妹妹。但系佢愿意娶呢个妹妹噶。但他是愿意娶这个妹妹的。但系咧就系西面同埋咧利未咧作出一个嘅计谋。但西缅还有利未就做出一个计谋，要他们呢受割礼，叫他们受割礼，跟住呢你成为以色列人啦，咁我哋就将个妹妹嫁俾你，然后你们要成为以色列人，然后我就会把妹妹嫁给你。当他们整个事件城的男性来到受割礼的时候，然后当他们整个事件的男士都进行割礼的时候，到第三天他们最痛的时候，就是在三天之后最疼痛的时候，西缅和他的兄弟利未呢就进城呢就将所有男人都杀了，西缅还有他的兄弟利未就进城，然后把所有的男子都杀掉，所以呢他是违约啦，所以他就毁约了，其实是一个计谋来杀害整个事件城，其实是一个计谋，把整个事件都杀掉。其实西面里面咧系充满咗诡诈。西面里面是充满诡诈。有仇恨同埋愤怒喺里边。有仇恨，还有愤怒在里面。所以如果讲紧西面嘅月份，所以如果在讲西面的月份，系要叫我哋除去我哋肉体嘅情欲，是叫我们除去肉体的情欲。我们里面有没有诡诈，有没有仇恨，有没有愤怒呢？我们有没有诡诈、仇恨跟愤怒？我们内心世界究竟有什么地方有掺杂，有什么地方得罪上帝呢？我们心里面有什么掺杂，有什么地方得罪上帝？我们有没有掌控好我们的情绪呢？我们是否有掌控好我们的情绪？我们纵使有人得罪我们，我们愿不愿意饶恕别人呢？纵使有人得罪我们，我们是否愿意来饶恕？如果我们一些的即狡猾和诡诈在我们里面，我们愿不愿意对付他成为一个正直的人呢？如果有狡猾还有诡诈在我们里面，我们是否愿意去面对，让正直在我们里面？香港人呢就好聪明嘅。香港人很聪明。我觉得香港人呢呢份聪明呢，其实暗藏呢都系有啲诡诈嘅。我觉得香港人这份聪明呢，暗藏着一些的诡诈。因为香港人呢好识走正面啊。因为香港人很懂得走那个灰色的地带，用最少的付出，希望呢就拿到更即最多的着数，用最小的付出希望得到最大的利益。很多香港人的聪明呢
就用咗喺呢啲嘅甚至去犯罪嘅範圍裏邊。很多香港人的聰明就用在犯罪的上面。所以咧，香港人係咪好聰明咧？那香港人是否真的很聰明呢？的確係嘅喎。的確是的。好多嘢都好醒啊。很多事情都很聰明。但係。但是即係裏邊有幾多係狡猾欺騙，同埋咧攞著數咧？裡面有多少是狡猾欺騙，還有拿那個利益呢？甚至乎咧有好多即係宗教上好神聖嘅字眼，卻係掩飾隱藏或者掩飾你自己嘅過犯咧。然後就用很多宗教的字眼來掩蓋你那些的錯誤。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要好好对付。如果真的是这样，我们要好好的对付。在神面前，即是我们有多少狡猾和诡诈呢？你猜上帝知不知道？在神面前我们有多少的狡猾还有诡诈，你猜猜神知道吗？肯定知道。他肯定知道的。如果不是，圣经不会有一句说话走出来。要不然圣经不会有一句话走出来。人心呢比万物都，人心比万物都诡诈。大家都识讲啊，大家都懂讲了，大家都知道呢句说话啦，大家都知道这句话，就证明上帝好清楚人性嘅问题，就证明了上帝很清楚人性的问题，我哋嘅罪性问题，我们的罪性问题。我哋縱使幾正直都好，我們縱使多正直也好，我哋都要好細心檢視我哋裏邊。我們都要很細心去檢視我們自己，唔好跌咗喺詭詐裏邊，不要掉進詭詐裡，亦都唔好跌喺咧仇恨同埋咧憤怒裏邊，也不要掉進仇恨還有憤怒的裡面。你見到西面充滿咗仇恨同埋憤怒。你看看西面充满了仇恨还有愤怒。呢十二个探子，嗰十个探不信嘅探子。那十二个探子里面十个不信的探子。听到呢两个信心嘅探子嘅回应。听到这两个信心的探子的回应。佢哋有咩反应？他们有什么反应呢？佢哋群起，跟住咧。憤怒地想用石頭點啊打死佢哋，然後他們就群起，然後用石頭把這兩個人打死。憤怒喺呢個月份咧係好突顯嘅。憤怒在這個月份是很特別。點解會有咁嘅出現咧？為什麼會有這樣的出現？即係人有人有信心。有人有信心，大部分嘅人冇信心喎。但大部分的人都没有信心。有一个咁强烈嘅对比，有这么一个强烈的对比。咁佢哋梗系唔想话自己错噶啦。他们当然不想自己是错误的。所以咧，佢就话其实系你错。所以他们就说，其实是你的错。所以咧，你哋嘅存在就凸显咗我有错误。然后你们的存在就凸显了我的错误，所以就起来将他打死吧，然后就起来把他打死吧。这个愤怒和这种的就是不想承认自己的错误所带出来的问题，这个愤怒还有不想承认自己错误所带出的问题。到末后的日子，到末后的日子，我觉得阿爸提醒得很好的两个见证人，我觉得巴斯提醒得很好，两个见证人，两个探子，两个信心的见证人，两个探子，两个信心的见证人。末后日子就两个见证人在地上传福音，末后的日子就有两个见证人在地上传福音，最后被人杀死，吊在城楼上，最后被人杀死，然后吊在城楼上。边个会杀佢哋呢？谁会杀他们呢？你觉得最大机会系边个会杀佢咧？觉得最大的机会谁会杀他们？我哋唔好下意识认为咧，一定系仇敌。你不要下意识以为那就是仇敌。当然，我哋相信背后有仇敌好大嘅工作。当然，我们相信那是仇敌背后很大的工作。如果真实嘅喺地上嘅人系乜嘢人
会杀佢哋咧？但如果是真实在地上的人，什么人会杀掉他们呢？我相信最大机会就系教会。我相信最大机会就是教会，因为有两个见证人系跟紧上帝。因为有两个见证人是在跟随上帝。地上大部分称为教会的呢，见到这两个见证人是一个强烈的对比。大部分的教会看见这两个见证人有一个强烈的对比。他们是称为神的使者。他们称为神的使者。称为神的见证人。称为神的见证人。那我们这班基督徒究竟怎样啊？那我们这群基督徒究竟会怎么样？我们称为正统的基督教究竟发生什么事啊？我们称为正统的基督教，那我们会发生什么事？我们称为神所爱的基督徒发生什么事啊？我们称为神所爱的基督徒会发生什么事？他们所做的事跟我们完全不一样。他所做的跟我们完全不一样。他们所表达的事跟我们完全不一样。他们跟我们表达的完全不一样。甚至他指证我们有非常大的错误。甚至他指证我们有非常大的错误。在宗教的角度来说，一定不承认自己有错。在宗教的角度，他们一定不承认自己错误的。那如果我们不想承认自己错，那谁的错啊？那如果不想承认自己的错，那是谁的错误？在宗教里面常常会指出，他就是那个异端，他就是那个搞乱世界那个。然后宗教常常就会说他才是异端，他就是把所有的混乱的那一位。所以呢，我们将他杀死吧。所以我们就把他杀死吧。我相信最大可能是这样。我相信最大的可能就是这样。宗教杀死这两个见证人。宗教杀死这两个见证人。很大机会是教会。很大的机会是教会。所以埃波月提醒我们。所以埃波月在提醒我们。我们究竟站在哪一边？究竟我们要站在哪一边？我们在这个时间是一个分水岭的时候。现在这个时间是分水岭的时间，亦都系讲紧你究竟企紧祝福以色列嘅嗰、那个行列啦，定一话咧拒绝以色列，甚至乎咧咒诅以色列嘅行列。你是站在祝福以色列的行列，还是来咒诅咒骂以色列的行列？基督教都有呢两派啊。在基督教里面也有这两派。有好多教会都喺度咧咒诅紧以色列啦。很多的教会都在咒诅以色列，觉得以色列被打是抵死的，以色列被打是该死的，所以他们不应该这样去侵略别人，他们不应该这样去侵略别人，不应该做一些现在整个世界在说他们错的事，不应该做一些世界觉得他们错的事情，应该要咧无条件可能释放晒所有嘢，同埋停止呢场战争。应该要无条件的去释放所有的事情，还有停止这个战争。所以咧一路都喺度施加压力俾以色列啦。所以一直在施加那个压力给以色列。所以佢哋站喺呢个世界嘅行列里边。所以他们站在世界的行列。非常少嘅基督徒咧系仍然站喺以色列嘅行列里边。非常小的基督徒是站在以色列的行列，所以很少会为以色列来到祷告。他们很少为以色列来祷告。今天我们究竟站在哪个行列？他们究竟站在我们今天究竟站在哪一个行列？我不是讲政治，我不是在说政治，我是讲属灵里面。我们在说属灵的里面，只有两个角度而已。只有两个国度，只有上帝的国度同埋仇敌嘅国度。只有上帝的国度，还有仇敌的国度。究竟你站喺边个国度里边呢？究竟站在哪一个国度里？所以我哋根据圣经要祝福以色列。所以我们根据圣经来祝福以色列。我哋站喺神嘅国里边。我们站在神的国里。西面亦都有一个另一边好嘅一面嚟嘅。西面也有他良善的一面。在《士师记》第一章那里表达着西面有一个好的一面。士师记第一章表达了西面有好的一面。所以他是帮助弟兄的。所以他是帮助弟兄的。犹大他去出战。犹大去出战。西面来到去帮助他。
西缅就去帮助他。所以咧，佢系帮助佢嘅兄弟。所以他是来帮助他的兄弟。嚟到去即系得着咧，即系犹大应该得着嘅地方。所以来帮助他得着犹大要得着的地方。所以西缅咧有一方面咧，佢系会帮助弟兄。所以西缅有一方，他是要。他是会帮助弟兄的，所以今个月份我们要留意我们有没有帮助我们的弟兄姊妹呢？所以这个月份我们也要留意我们有没有帮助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作出一个善良的 一个行动来去帮助我们的弟兄姊妹呢？我们是否做出一个善良的帮助来帮助弟兄姐妹？在圣经里面第十七节那里提到呢，就是猶大同埋佢哥哥西面啦，咁啊擊殺咗即係迦南人啦，將呢個城咧進行咧毀滅，都將呢個城咧改名叫做咧何爾瑪。然後在十七節裡面講了猶大還有他的哥哥西面同去擊殺了住洗伐的迦南人，然後將城進行毀滅，那城的名便叫何爾瑪。咁啊，進行毀滅咧，其實嗰個原文或者咧個另外一個嘅意思咧，就係完全嘅奉獻。進行毀滅，原文的意思就是完全的奉獻。而何爾瑪咧係一個咧嘅意思，就係講緊庇護所。然後何爾瑪的意思就是說庇護所。所以咧呢一笪地方稱為被保護嘅地方。所以這個地方是稱為被保護的地方。佢點解要進行完全要滅咗當地嘅迦南人呢？他為什麼要完全滅掉那個迦南人呢？因為呢個地方要成為一個完全奉獻俾上帝嘅地方。因為這個地方要成為完全奉獻給神的地方。所以我哋嘅範圍係咪作出一個完全嘅奉獻呢？所以在我們的範圍，我們是否做出完全的奉獻？我哋嘅範圍係咪成為別人嘅保護嘅地方呢？我們的範圍是否成為別人保護的地方？我哋會唔會保護我哋嘅弟兄姊妹嘅咧？我們會否保護我們的弟兄姊妹？我哋點解要推動Ecclesia 咧？我們為什麼要推動 Ecclesia？ 因為我哋兩三個人要彰顯緊神嘅國臨在喺我哋嘅地上。因為我們要兩三個人彰顯神的國在地上。所以成為人嘅保護。成為人的保護。我哋有冇作出呢一份嘅能力去保護我哋嘅城市，保護我哋嘅弟兄姊妹咧？我們是否有做出這個能力？作出呢個能力去保護我哋嘅城市同埋我哋嘅弟兄姊妹。我们是否有做出这个能力，然后去保护我们的弟兄姐妹还有城市？所以这个是我们要彰显紧 Ecclesia 里面那份的能力，同埋咧，即系那个神的荣耀。所以我们要彰显 Ecclesia 那个能力还有荣耀。所以我们愿唔愿意真系喺我哋嘅范围里边，能够咁样去彰显同埋去影响我哋周围嘅人？我们是否在我们的范围里面能够彰显这个能力，去影响别人？地上边嘅圣殿喺呢个月被毁，地上的圣殿在这个月被毁，仇敌好似赢咗，仇敌好像胜利了，但系我哋有冇谂属灵里边嘅事情？但我们有没有想过属灵的事情？我哋点解要建造 Ecclesia？ 我们为什么要建造 Ecclesia？Ecclesia 亦都系讲紧神嘅殿 ，Ecclesia 也是说神的殿。因为它原文的翻译呢，如果在圣经就叫教会。它在原文的翻译呢，在圣经里面的翻译就是教会。圣殿的预表就是教会。圣殿的预表就是教会。所以呢 Ecclesia 就是讲紧呢，就是圣殿也是讲紧教会。Ecclesia 也是代表圣殿，也是在讲教会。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月份仇敌是想来到去攻击佢嘅教会，所以在这个月份，仇敌是想攻击他的教会的。但我哋点解要推动 Ecclesia 呢？那为什么我们要推动 Ecclesia 呢？喺呢个月份就系最好建造 Ecclesia 嘅时候。因为这个月份是最好来建造 Ecclesia 的时候。因为仇敌想嚟到去践踏神嘅圣殿。因为仇敌想来想践踏神的圣殿，但我哋却喺度建造紧神嘅圣殿。但我们却在建造神的圣殿。我哋两三个人嚟到咧，走埋一齐，神嘅临在，神嘅教会就喺我哋中间。我们两三个人走在一起，神的灵在，神的教会就在我们中间。所以佢嘅宝座喺我哋中间。
所以他的宝座在我们中间。所以我哋要喺呢一个时间咧，我哋要更多嚟到系即系两三个人走埋一齐咧，喺个 ecclesia 嗰个嘅啊彰显里边。所以在这段时间，我们要更多两三个人走在一起，让 ecclesia 的能力彰显在我们当中。以至到咧神嘅灵咧喺整个嘅城市里边，以至神的灵在我们整个城市当中。你要喺属灵里边咧，要咁样去。展现要在属灵里面这样的展现，不是只是在外表的教会或者是圣殿里面怎样做一些外表的事情，不是在外表的事情外表的教会做一些的事情，而是在灵里面你在建造一些属灵的事，乃是你在灵里建立一些属灵的事，所以 你能够建造这个庇护所，所以你能够建起这个庇护所。这个月份也是狮子敲叫的月份，这个月份也是狮子吼叫的月份，所以刚才 Anna 老师带领我们做这个属灵行动是狮子来到敲叫，所以刚刚 Anna 老师呢也带领我们做属灵的行动是狮子的吼叫，这个月份是狮子在敲叫，这个月份是狮子在吼叫，是上帝的声音，犹大狮子的声音在响起，是上帝的声音，犹大狮子的声音在响起，在阿摩斯书三章八节那里讲，是狮子敲叫谁不惧怕呢？在亚摩斯书三章八节那里说，狮子吼叫谁不惧怕呢？耶和华发命谁不说预言呢？主耶和华发命谁能不说预言呢？所以这句说话大家要捉住，所以这句话大家要抓住，犹大狮子敲叫，犹大狮子吼叫，有边个唔惧怕呢？有谁不惧怕？仇敌喺度惧怕紧，仇敌正在惧怕，喺属灵嘅领域上，仇敌惧怕紧，在属灵的领域，仇敌正在惧怕，你一定要捉住呢个嘅真实。你要抓住这个证实，在这个月份其实仇敌是非常惧怕，在这个月份仇敌是非常的惧怕，他纵使在这个月份里面不断攻击以色列，不断攻击上帝的国度，纵使他在这个月份不断的攻击以色列，攻击神的国度，但是神在这里发紧声，但神正在发声，他在这里惧怕紧，仇敌正在惧怕，越是末后的日子，越在末后的日子，大家要明一个属灵的概念，大家要明白一个属灵的概念，越是末后的日子，越在末后的日子，仇敌应该是越惧怕，仇敌应该是越惧怕的，为什么越惧怕？为什么越惧怕呢？因为耶稣就要回来嘛，因为耶稣快要回来了，他知道末后他会死的嘛，他知道他在幕后他会死掉的，所以第一步他死就是被教会被一班得胜者捆绑在无底坑嘛，他就是会被得胜者还有一教会的弟兄姐妹捆绑在无底坑，所以捆绑在无底坑一千年之后，纵使被释放，他跟着下去的结局就是永死嘛，然后虽然在无底坑一千年之后他被释放，但他的结局是永死，所以他的结局已经定了嘛，所以他的结局已经定了，所以接下来很快就会出现这些节奏，所以很快会出现这个节奏，如果你看启示的时候，他这个时间已经是被摔落地上了嘛，如果你看启示录的话，他这个时间是被摔在地上的，即是他已经失败到一个地步，已经在第二层天都没有一个领域了，他已经被摔倒在地上了，他失败到一个程度，他在第二层天已经没有他的领域，他被摔在地上，所以你说他是不是一个惧怕里面呢？所以你看他是否在惧怕里面，如果他是一个惧怕，我们这班基督徒站在信心的行列，站在犹大狮子的行列，你应该是怎样？所以那我们这群的基督徒，我们站在信心的行列还有犹大狮子行列，我们应该怎么样？所以你不是看现在周围环境几咁恐怖，几咁呢，即夸张，同埋仇敌做了很多事，所以你不只是看着这个环境，仇敌做了多少的事情，多么的夸张，多么的恐怖，
你應該睇你嘅信心嘅眼睛同埋信心嘅根基，你係睇緊屬靈嘅事情啊嘛。所以你是用你信心的眼睛來看屬靈的事情。你嘅根基喺屬靈裏邊啊嘛。你的根基是在屬靈的裡面。唔係睇緊呢個環境而家變化有幾咁危險，幾咁大問題。不是看這個環境有多危險，有多大的變化問題。點解話信心係未見之時嘅實底啊？为什么说信心是未见之事的实底？就是我们看不到究竟属灵背后是什么，但我们仍然在个信里面。就是我们虽然看不到那个属灵背后是什么，但我们仍然在信的里面。其实我们知道属灵背后究竟发生什么事，但其实我们是知道属灵背后发生什么事的。神已经讲明给我们知，神已经说明给我们听，所以我们要站在猶大獅子的行列，所以我们要站在猶大獅子的行列。同样有另一个獅子，同样有另外一只獅子，就是仇敵，就是仇敵。如果正话讲有十个探子是不信的话，如果刚刚说有十个探子是不信的，所以有他们站在仇敵的范围，仇敵的声音都会发出，所以他们站在仇敌的范围，那仇敌的声音也会发出，他会发出一些不信的声音，他会发出不信的声音，就是另外一个的仇敌这个的狮子来去发出声音，就是另外一个仇敌的狮子来发出声音，所以可能是两个狮子在同时在敲叫，所以可能是两个狮子同时来吼叫。又或者你可以这样去看，就是末后日子，就是狮子与龙的争战，或者你可以这样来看，就是末后的日子，狮子和龙来征战。他站在不信的里面，就是龙的声音，站在不信的里面，就是听从龙的声音。你也可以这样去说，你可以这样来说。所以呢，这个无论是怎样，是两股势力在这发出声音，所以无论怎么样，这是两股势力在发出声音。那你就要辨别究竟哪个是出于上帝的声音了，那你就要来辨别哪一个是出自上帝的声音，你站在哪一个的行列里面，你站在哪一个行列。所以圣经提醒我们，众人以为美的事，所以圣经提醒我们，众人以为美的事，下一句大家都知啦。下一句大家都知道。咁你要留心去做嘛？那你要留心去做。所以究竟唔系话哦，好多人都系咁样讲喎。所以不是很多人都这样说哦。哇，好多人咧都系咁样睇喎。很多人都是这样来看哦。唔一定啱噶。不一定是对的。唔一定啱噶。不一定是对的。所以狮子敲叫的声音，所以狮子吼叫的声音，我们与神的声音对齐，我们与神的声音来对齐，我们要听到神的声音，我们要听到神的声音。还有就是神在发命令，还有就是神在发命令。所以呢，神发命令的时候，跟着就有预言来发出，所以当神发命令就会有预言来发出。所以呢，神在说着话，所以神在说话，我们听到神的声音，或者与神的声音对齐的时候，我们听到神的声音，然后与神的声音对齐的时候，你就会发出预言，你就会发出预言，你就会讲到神要讲的说话，你就会讲到神要说的话。所以神在发命令的时候，谁不够胆讲预言啊？所以神如果在发命令的时候，谁不够胆来发预言呢？你应该要大声来发预言嘛，你应该要大声来发预言的。你不发预言才有问题嘛，你不发预言才是有问题。所以神在发命令，叫我们所有人都要发预言。所以神在发命令，叫我们所有人都发预言。我现在做一个操练，我们来做一个操练，就是两个两个为对方来发预言，就是两个两个为对方发预言，你为对方来去宣告上帝的声音，你为对方来宣告上帝的声音，你要为对方来去发预言啦，为对方来发预言，发预言，尝试下啦，尝试一下，为对方来到祷告啦，为对方来祷告，大家都听到神的声音噶，大家都听到神的声音，好，大家做这个操练，好，来做这个操练，系啊。为对方任何方面，你都可以为他发预言的，在任何的地方，你都可以为他发预言的。所以神在讲紧嘢。所以神在说话。OK。
Kasada kula satana kasada kula satana shite la kala satana kasada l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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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ta kala ba shada la kasada la kula satana shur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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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nda kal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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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ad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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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ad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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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ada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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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Shada kisa da da da. Shakara da da vaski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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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Kasa da da kula sata da ka. Shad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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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ada. 唔一定好长嘅。不一定要很长的。啊，可能第一个领袖你为佢发愿就 OK 啦。就是你第一个领袖，你就直接为他发预言就好了。线上的家人你都可以为你旁边的人发预言、啊、线上的家人如果你旁边有人的话你也可以为他来发预言如果你旁边没有人的话如果你旁边没有人你可以用手机来到去呢为你的好朋友来发预言、啊、你可以拿起你的手机、手机录起一个预言、为你的好朋友来发预言神启示的灵释放在我们中间神启示的灵释放在我们中间当你一路发预言的时候当你一路来发预言的时候有新的路在你面前展现有新的道路在你面前展现有一道新的门要为你展现有一道新的门要为你展现我看到很多鎖匙一直跌緊落嚟。我看到很多的钥匙在掉下来。因为你在发緊预言。因为我们都在发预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Hallelujah. Halleluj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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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satana, kasatana, kasatana. Halleluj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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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系啊，神嘅荣耀咧一路倾倒落嚟。神的荣耀要倾倒下来。当大家一路发预言的时候很多金粉和金色的河流一路倾倒下来大家在发预言的时候有很多的金粉金色的河流在流下来哈利路亚Amen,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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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en Hallelujah, Hallelujah. 神话咧，我哋听佢嘅声音。神说我们听他的声音。唔会有失败。不会有失败的。所以你嚟紧嘅路咧，系唔会有失败嘅。所以你接着的道路没有失败。因为你跟紧神行。因为你在跟随神。Hallelujah. Hallelujah.所以如果你常常觉得有挫败感嘅，所以如果你常常觉得有挫败感，神话要打破呢个挫败嘅一个压制。神说要打破这个挫败的压制，所以叫你嚟紧嘅路咧凡事顺利。所以叫你接着的道路能够发展顺利。哈利路亚。哈利路亚。Hallelujah. Hallelujah.
当我哋一路彼此发预言嘅时候，当我们彼此发预言的时候，其实神嘅说话从你口中嚟到发出，神的话语从你口中发出。其实就是跟神的声音来到对齐，就是跟神的声音来对齐，也都是与神年年亲嘴的一个属灵的行动，也是与神年年亲嘴的一个属灵行动。因为神的话常在你的口中来到发出，因为神的话常在你的口中发出，所以大家鼓励大家要操练多些为人发预言，所以鼓励大家多多的操练为人发预言。如果你想操练的话，你最好就参与早祷会，跟我们说我们给时间你发预言。所以呢，如果你想操练的话，那邀请你来参与早祷会，然后你跟我们说，我们给你机会发预言。因为很多家人呢经常叫我发预言，所以我会 pass 给你。因为很多家人常常叫我来发预言，那我把这个机会给你。Okay. 好，最后一个的最后一点。好，最后的一点。就是希伯来字母 text 的tag 这个月份。这是希伯来字母 tag 的月份。它的形状呢好像一个子宫。它的形状好像子宫。当然子宫在孕育一些事情。当然子宫是在孕育一些事情，所以这个月份也是孕育一些事情的月份，所以这个月份也是孕育一些事情的月份。但在属灵里面，除了孕育的一个的观点的话，所以除了在属灵里面除了孕育这个观点，其实有另外一个的信息的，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信息，就是巴在之前有提醒我，就是巴之前提醒过我，因为耶稣很快回来，因为耶稣好快的回来。其实末世这个的状况或者景象呢越来越近，对吗？就是末世这个景况应该越来越近，对吗？其实这个时间呢为什么这么多灾难呢？为什么这段时间这么多的灾难？其实就是一个阵痛期啊，就是一个阵痛期，就是在启示录讲紧这个的妇人要生一个的孩子，就是在启示录讲一个妇人要生孩子，这个龙呢就想呢即抢夺这个孩子啦，这个龙就想抢夺这个孩子，所以这个时间呢是一个阵痛强烈的时候，所以这个时间是阵痛强烈的时候，所以耶稣即很快就会回来，这个阵痛呢就会越来越强烈。耶稣很快回来，那这个阵痛就会越来越强烈。因为在整个的即系神的国度里边咧，其实喺度孕育紧咧新，即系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将要出现在整个大地嘛。因为在神的国里面，他在孕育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在这个大地出现。所以咧，这个耶稣翻嚟嘅时候咧，就带神的国嚟到呢个地上。所以神回来，耶稣再回来的时候，就把神的国带到地上。所以呢个孕育期咧系一个阵痛嘅过程。所以这个孕育期就是阵痛的过程。所以呢个月份系讲紧子宫嘅话咧，亦都系讲紧呢个阵痛嘅过程。所以这个月份讲子宫的话，就是在讲阵痛的过程。这个阵痛呢可能即系会经历呢啲苦难噶嘛。这个阵痛可能是在讲很多的苦难。有好多人都知道啦，即系妇女生育啦，嗰个痛啊系十级噶嘛。很多人都知道妇女生产的那个痛的感觉是十级的。即系。是不是十级啊？即系讲紧系十级噶嘛，系嘛？即系非常痛噶嘛，系咪？非常非常的痛。所以咧，即系一个对女性嚟讲一个灾难嚟噶嘛。所以对女性来说是一个灾难。当然啦，神嘅祝福底下咧，个生产咧真系会好顺畅啦。当然，在神的祝福底下，你的生产会很顺畅。但系都系少量嘅妇女系咁顺畅啦吓。但非常小的妇女是这么顺畅。大部分都系非常痛楚噶嘛。大部分的妇女都经历过很多的痛楚。所以呢个痛楚嘅阵痛期。
所以这个痛楚的阵痛期被形容为在末世灾难的时候，就被形容好像末世灾难的时候。所以这个月份为什么这么多问题出现？所以为什么在这个月份这么多的灾难出现？所以一年的里面似乎这个月份是最大的问题，似乎一年里面这个月份就是最大的问题。也都提醒我们这个阵痛期也都是讲紧子宫，我们要去回应末世，就是也提醒我们在这个阵痛期，这个子宫就是我们要来回应末世。我们究竟有没有预备好迎接耶稣呢？我们是否有预备好来迎接耶稣？这个阵痛越来越强烈，这个阵痛越来越强烈，我们预备好没呢？我们预备好了没？如果说十个支派也都有十个不信的人，如果再说十个支派也有十个不信的人，那也都可能是预表着十个的童女，也可能是在说十个的童女。会不会有五个就是愚拙的呢？ 会有五个愚拙的吗？会有五个聪明的呢？会有五个聪明的。究竟我们站在哪一个的位置上面呢？那究竟我们站在哪一个位置上？所以这个都是我们的提醒，所以这个是我们的提醒。我究竟我们即系有冇预备好嚟到迎接耶稣？究竟我们是否有预备好来迎接耶稣？如果我哋一方面呢个讲紧子宫嘅话，如果一方面我们在说子宫，我哋究竟喺度孕育紧啲乜嘢？究竟我们在孕育什么？我哋为紧天国孕育紧啲乜嘢？我们为天国在孕育什么？我哋亦都睇紧整个大地喺度阵痛紧。我们也看到整个大地在阵痛。咁我哋有冇回应紧呢个阵痛？我们是否有在回应这个阵痛啊？所以点解我哋成日都会提醒我哋要预备好，预备好？所以为什么我们常常提醒大家要预备好，预备好？我哋亦都去尝试点解我哋会做即系耕种。我们也常常提醒大家要来做耕种。我哋要学习农耕。我们要学习农耕。虽然我们不是说十分出色，做得很好。我们也不是说我们已经做得很出色，然后做得很好。而是我们要话紧俾大家知道，我们要预备好嚟紧嘅即系末世嗰个饥荒。乃是我们要告诉大家，我们要预备好在末世那个饥荒。我哋成日都为紧即系约瑟嘅粮仓，我哋可唔可以能够做到一啲嘢咧？我们常常在说约瑟的粮仓，我们是否可以做一些事情咯？这个系我哋一路喺度考虑紧，同埋喺度求问紧嘅事情。这是我们一直在考虑，然后求问的事情。我哋旧年点解要做一个即系人在野喺末世里边求生嘅学习咧？我们为什么在上一年呢？我们做一个人在野，就是末世求生的一个学习。我哋要学习紧喺呢个灾难期里边，我哋会唔会有啲嘢我哋可以预备下嘅咧？就是我们学习在灾难期会不会有一些东西我们可以预备一下？所以这个是我们需要去回应的东西。所以这是我们需要来回应的事情。我们要预备好末世这个灾难的时候有可能出现的事情。我们要回应末世灾难的时候，这是我们要回应的事情。那我们每个基督徒我们有没有预备的呢？那我们基督徒有来预备吗？当然你说这些东西可能做来到时真的来到的时候，可能这些东西什么都没用的。可能你预备好的东西，到时真的灾难来到的时候，那些东西没有用。但是我们总有一些预备啊。但我们总有一些已经预备好。我相信有些东西可能会有机会用得到啊。可能有一些东西我们预备的是可以用到的。所以总是有预备呢，好过没有预备啊。总是有预备比没有预备更好。特别是香港人。特别是香港人。我跟大家说，香港人呢，其实呢，如果没有了电子的东西呢，香港人是没办法生活的。我告诉你，香港人呢，如果没有电子产品的话，他们是没办法生活的。没有饭煲，不懂煮饭的。没有饭锅，他们不懂煮饭。没有洗衣机，可能不懂洗衣服的。没有洗衣机，可能就不懂洗衣服了。是啊，没有吸尘机，可能连扫地抹地都不懂。没有吸尘器，可能也不懂扫地抹地。你说呢，在这个旷野或者在郊外的地方，你怎样可以呢
做一個簡單的帳篷，搭起嚟咧，你可以咧嚟到簡單的隱藏或者係居住，唔識噶。可能在野地，在曠野，怎麼做一個簡單的帳篷，可能不懂的。所有嘢都唔識噶。所有都不懂。國內的弟兄姐妹好我哋好多噶。國內的弟兄姐妹可能比我們好很多。唔好話煮飯啦，煮菜都唔識啦。不要說煮飯，可能煮菜也不懂。你在郊外啊，邊啲地邊啲嘢可以食得，邊啲嘢唔食得，你都唔知啦。在郊外哪一些東西是可以吃的，你也可能不知道。你喺個山上邊邊啲嘢可以食得，邊啲嘢唔食得啊？你點知啊？在山上哪一些東西是可以吃的，你怎麼知道？香港人真係乜都唔知嘅喎。香港人真的很多都不知道的。國內嘅弟兄姊妹你都知唔少啊。可能國內的弟兄姐妹你知道不少。我早幾年咧去歐洲短宣嘅時候。早幾年我去歐洲短宣的時候。喺德國。在德國。咁咧就有一啲休息時間。然後我們就有休息的時間。咁咧有一個下晝咧係完全休息自由活動。然後有一個下午呢是完全休息自由活動。跟住有啲弟兄姊妹咧走咗上山。然後有一些弟兄姐妹就跑上山。我哋就去周圍行下啦，睇下嘢啦。然後我們就到處逛逛。但係咧，佢哋翻嚟之後咧，知唔知攞到乜嘢翻嚟啊？然後他們回來之後，你知道他拿什麼回來嗎？第一樣攞咗個好大嘅靈芝。第一個，他們拿了一個很大的靈芝，跟住攞咗一啲野果，然後拿了一些野果。哇，咁你都揾到嘅？然後我說你這樣也找得到？佢係啊，呢個係大少少我就攞啦。然後他就說：對啊，這個比較大，我就拿回來了。細嗰啲我都唔攞啦。然後小的我就沒有拿了。哇！我哋上個山。呢啲都唔知係咩嚟啦！如果我上山的話，我也不知道這個是什麼。呢係咪靈芝定係有毒嘅菇？我哋都唔知啦。這個是靈芝，或者是有毒的菇啊菇菌，我們也不知道。呢啲野果食得定唔食得，我都唔知啦。這個野果能不能吃，我也不知道。有好，我哋去到歐洲咧，其實咧德國咧、法國，我諗可能都有嘅。其實咧係種喺即係。啲草叢啦嚇，有啲類似藍莓嘅嗰啲嘢，嗰啲嘅野果。然後其實，在德國可能法國也有，就是在那個草叢的中間呢，他們會種一些野果，好像藍莓一樣的。究竟食唔食得嘅咧？究竟能吃嗎？我都係唔知嘅喎。我真的不知道。望落去似藍莓啫喎。看起來像藍莓。但係食唔食得我真係唔知嘅喎。但是否能吃我真的不知道。我估計唔食得嘅。我猜是不能吃的。如果食得應該俾人摘㗎啦。因為如果能吃應該都被摘掉了。因為呢個就係華人啦。因為這就是華人。外國人可能唔會執嘅，唔會摘嘅。外國人可能不會把它摘下來。弟兄姊妹。弟兄姐妹。我哋認識嘅嘢太少。我們認識的事情太小了。我哋有冇預備好？我们是否有预备好？耶稣快翻嚟！耶稣很快回来。灾难期好快会到。灾难期很快会到。再讲呢一次奥运嘅开幕式，我哋觉得呢个末世嘅灾难非常近。这次再说一次，就是这次奥运的开幕式，我们看到末后的日子，那个灾难真的非常的近。可能呢個係一個啟動禮都唔出奇。可能這是一個他們的啟動禮。我哋唔知仇敵喺背後做乜。我們不知道仇敵在做什麼。但係個信息好強烈。但那個信息很強烈。因為係同啟示錄有關係。因為跟啟示錄有關的。佢將啟示錄某一啲信息擺上大銀幕。他把启示录一些的信息放上大荧幕，俾全世界睇，让全世界都看见。佢唔系宣布紧好嘅信息，但他不是在宣告好的信息，佢系宣告紧非常差嘅信息。他是在宣告非常差劲的信息，所以我哋需要预备好。所以我们真的要预备好。好，我哋一齐祷告。我们一同来祷告。喺埃波月嘅月朔。在埃波月的月朔，神叫我哋预备好。
神叫我们预备好。纵使有好多嘅唔好嘅事情可能会嚟咯。纵使有很多不好的事情会来到。但系呢个月系考验我哋信心嘅月份。这个月份是考验我们信心的月份。我哋站喺边一个行列？我们站在哪一个行列？好为自己呢个信心嘅根基嚟到祷告。我们为到自己信心的根基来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当我哋一路回应信心嘅根基。当我们一路来回应信心的根基。神话将你摆喺呢个磐石上边。神说要把你放在磐石上。呢个就系不动摇嘅根基。这就是不动摇的根基。系连结喺。天国里边是连接在天国里，连接在十字架里边，连接在十字架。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当你的根基在改动的时候，当你的根基在改动的时候，我见到你的脚呢有一些改变，我看见你的脚有一些的改变，所以你的未来的路程呢有一些改变。所以你接着的路程会有一些的改变，可能你不是奔跑很快，可能你不是奔跑很快，但你每一步却是好像很实正地来行走在神的路上，那你每一步都是很实在的行在神的道路，所以你每一步呢很实在地行的时候，你不会动摇，所以每一步你都很实在走在神的道路，你就不会动摇。纵使周围好像很多摇动，纵使周围有很多的摇动，但你每一步很稳妥，但你每一步都很稳妥。神说你每一步走得都很稳妥，每一步你都走得很稳妥。当你用信心来行走的时候，当你用信心来行走，神又叫你有很多神迹奇事会发生，神也叫你有很多神迹奇事要发生，你会见到很多神迹奇事，你会看到很多神迹奇事，因为你的祷告不一样，因为你的祷告不一样，你的祷告是连紧在神的计划里面，你的祷告是连上神的计划，因为你在一个预言的领域上，因为你在预言的领域上面，你在一个启示的领域上面，你在启示的领域上，所以你的祷告不再是在老旧的祈祷里面，所以你的祷告不在老旧的祷告，而是一个启示性的祷告和宣告，是一个启示性的祷告和宣告，所以神会给异梦你，是神会给你异梦，神会给启示你，神会给你启示，会有很多的图画声音来到释放在你身上，会有很多图画声音释放在你身上，神将你带入一个隐密的地方，神把你带进隐密处，神要将一个末世一啲嘅隐密嘅事情咧向你揭示。神要在把末世一些隐秘的事向你揭示。所以以致到你可以宣告一啲隐密嘅神嘅计划。所以让你可以宣告一些神隐秘的计划。亦都可以咧嚟到去击退仇敌。也可以击退仇敌。所以咧喺个征战上边咧，你一路得胜。所以在征战上面，你一路来得胜。有人咧系神披戴一个咧军装，系一个咧全新嘅军装喺你身上。神也让一些人披戴全新的军装，在他身上。因为你喺征战上边咧一路嘅得胜。因为你在征战上面一路得胜。系啊，神要将一个新嘅军装摆喺你身上。所以神要把一个新的军装放在你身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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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沙达拉，高沙达拉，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高沙达拉，高沙达拉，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要将一个供应呢释放在你身上，神要把供应释放在你身上。有人呢很需要神的供应，有一些人很需要神的供应，神说会打开天上的窗户，将供应释放在你身上，神说他要打开天上的窗户，把供应释放在你身上，所以你的经济会有突破，所以你的经济会有突破，你在属灵的资源呢越来越就是扩张，你在属灵的资源越来越扩张。奉耶稣的名，奉耶稣的名。哈利路亚，高沙塔拉，高沙。
Hallelujah. Hallelujah. Oh, Satan, God, 再多为自己的信心来祷告，再更多为自己的信心来祷告，领受从圣灵而来的信心的恩膏，领受从圣灵而来信心的恩膏。信心是一个恩赐，信心是一个恩赐，不是凭自己，不是凭着自己的，是圣灵一是将信心的恩赐释放在你里面，是圣灵把信心的恩赐释放在你里面。奉耶稣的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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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系啊，释放呢个信心嘅恩赐喺你里边，释放这个信心的恩赐在你里面。当你一路领受信心嘅恩赐，当你一路来领受这信心的恩赐，超自然嘅事情要发生，超自然的事情要发生，相信超自然嘅恩膏能力喺你身上，相信超自然的恩膏能力要在你身上，所以你会为病人嚟到祷告，所以你会为病人嚟祷告，你会将仇敌嚟到践踏，你会把仇敌来践踏，有人受压制，你会为佢祷告咧，以致到佢被医治释放，有人受压制，你会为他祷告，然后他可以被医治释放。奉耶稣嘅名，奉耶稣的名，越嚟越走向咧呢种权能嘅里边，越来越走向这个权能里。不要再看自己不可能，不要再看自己不可能，你要运用信心的膏抹，你要运用信心的膏抹，以致到神国的在你身上来彰显，以致神国在你身上彰显。奉耶稣的名，奉耶稣的名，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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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谢耶稣，谢谢耶稣，听我们祈祷，奉耶稣的名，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的名， Amen， Amen， 哈利路亚，俾掌声耶稣，我们把掌声给耶稣。好，最后呢，我们有一些的事情要跟大家分享，然后我们有一些事情跟大家来分享的，因为我们接下来下个月就会在马来西亚呢，就有亚切厨房呢在马来西亚来到开张啦。我们下个月呢就会在马来西亚有亚瑟厨房来开幕。那个cafe 是吧？哦 ，OK， 即系呢个啊 ，OK， 你大家可以影下吓，呢个系佢哋。好，这就是我们那个图片，让大家看一下。咁咧呢个系下月我哋准备嚟到去开张噶啦。这就是我们下个月准备去开张的。这个是一个使徒性的一个餐厅。这是一个使徒性的餐厅。是我们西布伦呢第一个的在即餐饮业里面的一个果子。这是我们西布伦第一个在餐饮业的果子。所以在这里呢我们有两个的邀请。所以在这里我们有两个邀请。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因为是月朔，我们是一个即是初熟果子的献祭。第一个就是在因为今天是月朔，我们是一个初熟果子的献祭。我鼓励大家可以第一样就是在撒种在亚切厨房。第二个我们鼓励大家撒种在亚瑟厨房。所以呢文哥的即出品呢尽可能这几个礼拜大家享用。文哥的出品呢尽量大概这几个礼拜就好好的享用。因为嚟紧他去了马来西亚大部分时间。因为这个的时间他就会去到马来西亚了。所以你可以用撒种来到去参与这件事情。所以你可以用撒种来参与这件事。因为是一个使徒性的职场。因为这是一个使徒性的职场，其实都不只是职场那么简单，但也不只是职场这么简单，其实是阿巴领袖应该是一个使徒中心在那里会出现，阿巴所领袖的是一个新的使徒中心会在那里出现，所以这个是我们需要在使徒性的参与里面，所以我们都要在使徒性的参与里面，所以你可以用撒种来到去参与，所以你可以用撒种来参与。第二个的参与可以你用呢一个类似投资的概念去参与。第二个参与呢，你可以用一个投资的概念来参与。就是每一个可以用$10,000来到去参与在这个国度的事工里面。
每一份呢，就是用一万元的美金来参与这个国度事工。所以你亦都可以用呢一个嘅角度嚟到去参与呢个国度嘅事工。你也可以用这个角度来参与这个国度的事工。呢讲明下呢个系国度嘅事工。我再讲一次，这是国度的事工。你唔好用商业嘅观念去参与呢件事。你不要用商业的观念去参与这件事。谂住投资咗去，我要点样去收到几多回报？然后我投资下去，我可能有多少的回报？我哋唔系用呢个概念。不单是用这个概念。我哋系用紧国度嘅企业概念。我们是用国度的企业概念。阿爸咧就好，即系夸张嘅国度企业概念嘅。爸是有很夸张的国度企业概念的。佢话。所有盈利99.9%咧係奉獻俾上帝嘅。他說所有的盈利99.9%都是奉獻給上帝的。佢只要0.1%就夠啦。他只要0.1%就夠了。佢嘅概念係咁啊。他的概念是這樣。所以咧，你唔好諗咧地上嘅嗰個嘅商業概念。所以你不要想在地上的商业概念，因为我们所有都是为上帝的国，因为我们所有都是为上帝的国，所以你可以用一个这样的在神国投资的概念去参与，所以你可以用这一个神国投资的概念去参与。也都欢迎呢，即下个月一起去马来西亚啦，就是参与这个的开张啦，然后也欢迎你下个月可以去到马来西亚去参与这个开幕。几时开张呢？即是我们再之后再通知大家啦。什么有一个确定的时间，我们之后再通知大家。好，我们一起来做这个撒种的行动。那我们就一起来做这个撒种。撒种呢是撒在这个箱。我们把这个撒种撒在另外一个箱子。如果你要撒种在亚瑟厨房的话。如果你要撒种在这个亚瑟厨房的。撒在一个箱里面。就是另外一个箱子。